很喜欢一句话，长路漫漫，终有归途，这路遥马急的人间，你我平安就好。时间在变，人也在变，背不动的要放下，伤不起的要看淡，想不通的要和解，恨不过的要抚平。人总要咽下一些委屈，然后一字不提地擦干眼泪往前走。没有人能像一张白纸一样没有故事，成长的代价就是失去原来的样子。情出自愿，事过无悔，不负遇见，不谈亏欠。很多年后回头再看，当初的执着早已被岁月击碎，那些让自己苦不堪言的纠结焦虑也都已不复存在。我们总以为笑着说出就是放下，但麻木不是释怀，不再执迷才是。